But this is my first time to see you. 感谢主的恩典。So praise God for His grace. 他徐氏弟兄，今天晚上我想请一对年轻的夫妇到我们的使者的这个聚会来。So tonight we are going to invite a young couple to my house. 还有这对年轻的弟兄呢，姊妹呢，是一对夫妇。So this young couple. 在 John Hopkins 读博士后。That they're from John Hopkins. 他们刚刚信主不久。They just received the Lord. 在教会里面非常的热心。They are very active in the church. 也加入了教会的侍奉。And also serve in the Lord, serve in the church. 因为是年轻人嘛。But because they're young. 那他们实在是真的在基督里是婴孩。So yes, they are babes in Christ. 他们呢，肉体的确是蛮大。结果呢，就跟牧师发生了矛盾。And so they have conflicts with the pastor. 弟兄姊妹，使我很吃惊的是什么呢？居然在美国也有大字报的形式。那只有大陆来的人能听懂我这句话，从台湾来的人就听不懂什么叫大字报，对吧？我就不解释了，反正时间太多了。这居然在美国有大字报的形式。这位牧师在教会就在这里台前，用大字报的形式提出来，向全教会宣布这一对年轻的夫妇停止他们的侍奉，直到他们夫妇二人在全教会的面前向牧师认错以后，才能恢复侍奉。So the pastor announced that this young couple are not allowed to be to come to the church unless they apologize to the pastor. 结果这一对年轻的夫妇就离开教会了。So they left the church. 那弟兄姊妹，如果圣牧师也这么做的话，你们走不走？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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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定走，我也走，是不是？圣牧师应该走。啊，是的，感谢主的恩典。是吧？那感谢主的恩典，弟兄姊妹，我跟你说，教会里面有太多的爱主的弟兄姊妹，他们从来没有把这对年轻的夫妇放弃，除了为他们祷告，不断的关心他们，用爱心去安慰他们，扶持他们。So this church is brothers and sisters are full of love. They always pray for this young couple and care for them. 教会举行了一次退休会。So they have a retreat. 我们八月份是不是有退休会？对。So they have a retreat. 像我们一样，八月份举行个退休会。那么结果退休会呢，这弟兄姊妹就又打电话又发 email 邀请这对夫妇来参加这个退休会。And they also called the young couple to attend the retreat. 那弟兄姊妹，那些这对讲员真是很奇妙，就讲哥林多前书第十三章爱的真理。So at the retreat, the speaker speaks on 1 Corinthians 13 on love. 这段圣经的人先举手，被举手了，他们太难为情了，好吗？那弟兄姊妹。当整个喷人在台上讲道的时候，讲到爱的时候，这对年轻的夫妇在下面痛哭流涕。So when the preacher was preaching on love, this young couple was crying. 整个话是一种力量和光。So God's word is a light and power. 这个圣灵的能力在这两个孩子里面做一个感动的工作。And the Holy Spirit did the work in his in their lives. 是他们流泪悔改忧伤痛悔。And that they repent and. 弟兄姊妹。这两个孩子不仅真的在神的面前忧伤痛悔 ，They not only repent. 聚会结束以后 ，And after the service, 他们两个人主动跑到牧师的面前去 ，And they come to the pastor. 流着泪对牧师说：“牧师，请你原谅我们。”They ask the pastor for forgiveness. 我们以前太骄傲了 ，We are proud. 我们对不起你 ，We wrong you. 请你原谅我 ，Please forgive us. 弟兄姊妹，可不可爱？如果是你教会有一定联系弟兄在你们这里，你们爱不爱他？爱，爱不爱？爱，一定是爱的。爱。可是你晓得我们的牧师怎么样？这位神的仆人，他眼睛一瞪，我告诉你们，你们不要以为在这里向我认错就解决问题了，你必须回到教会里面，在全教会的面前向我认罪悔改。Well, the pastor says, don't just apologize to me, but apologize to the whole church. 我们不要说婴孩。我们就是要稍微长大一点成熟一点，你受得了吗？啊，他叫渣男，是不是弟兄姊妹，这两个年轻人是忍受不了了，流着泪冲出去跑掉了。So they cannot accept it and they left. 从此以后再也不回教会了。And therefore they do not enter church anymore. 那当然那天的晚上我们一直交通到后半夜两三点钟。So we shared to you past midnight. 那我不能随便的批评牧师。I cannot criticize the pastor. 我只能对年轻人说，这条路是十字架的路。
That this road is the road of the cross. 十字架的路永远是不指着别人的。And the cross does not point to people. 十字架的路只指自己的。You only point to yourself. 看一下你妈妈的妈妈。现金的东西搞不了、啊、感谢主，是吧？那弟兄姊妹，我今天讲这句话的目的 ，So my purpose of saying this today， 让我们知道什么叫做生命。Let us to know what is life。我们的什么样的生命，我们就一定带出什么样的生活或什么样的使命。So however is our life, that's what we are going to however we serve. The third point is， 我们要看一看肉体的败坏。We want to see the。我尽量在十五分钟以内讲完，好不好 ？I'm going to share with you about the 尽量能够接受它啊。我们看 The witness of flesh, Romans 8. 罗马书第八章。我们先读第一节。Verse 1. 有圣经的有没有？有，我们请你一下有圣经的弟兄姊妹，罗马书第八章第一节，请你们读好不好？一二三。There is therefore now no condemnation to him which is in Christ Jesus who 那些在基督耶稣里的就不定罪了。There is therefore now no condemnation to them which are in Christ Jesus. 在基督耶稣里的，那弟兄姊妹，这个孙牧师是很熟悉的，因为孙牧师他们跟有一批弟兄姊妹，据说是在那里为 King James Version 翻案，是不是、啊？是不是、啊？那么因为这段圣经里面把一个很重要的定语给漏掉了，就这段圣经呢，就是罗马书第八章第一节，在基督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定语，什么人是在基督耶稣里呢？是不随从肉体。只随从圣灵的人才是在基督里。So those who are in Christ are not of are not part of the scripture. 漏掉了以后，很多弟兄姊妹就误会了。你们在不在基督里？在。在不在？在。那弟兄姊妹，如果你加上定语的话，你就好好考虑了。不随从肉体，只随从圣灵的才是在基督里。So if not of the flesh, then you are of the spirit. 那弟兄姊妹，你是不是随从肉体还是随从圣灵？Are you of the flesh or of the spirit? 100%，每时每刻，每分每秒，每时每天每事，随时随地，是不是？立正，这个弟兄讲的太好了，对吧？我们只能说，我们正在争取啊，好多总教练在努力啊。那弟兄姊妹，你们想想看，我们基督徒在基督里，如果我随从肉体的话，还在不在基督里啊？在，定不定罪？定。定不定罪？定罪。绝对是定罪的，弟兄姊妹，神的话从来不改变的，否则马太福音主耶稣就是不会这样讲。凡称我主啊主啊的人怎么样啊？不能都进神的国。有谁能够进去？So who can enter the kingdom of God？ 天父旨意的人，神的旨意的人才能进去。你不要说主啊主啊主啊，成天叫主啊主啊，你从来不听主的话，我跟你说你进不了天国。Do not say Lord Lord and you do not listen to him。这不是我讲，是主讲的啊，我不是我定你的罪啊。是吗？就遵循主话语的人，遵循主命令的人，就说有了我的命令，有遵守的人怎么样啊？才是爱我的。Those who obey my words， 我们爱主不是嘴巴上说说的，是吧？要具体表现的。We need to have action。是吧？马太福音第七章下面还有更重的话，就是对牧师我们这些传道人讲的。到那时必有许多人对我说，我不是奉你的名讲道吗？我不是奉你的名赶鬼吗？我们不是奉你的名行神迹奇事吗？你看你们又赶鬼又讲道又行神迹奇事，好不好？好。主说我不认识你，你们这些做恶的人离开我去吧。怎么会呢，弟兄姊妹？这句话重不重，弟兄姊妹？重。太重了，恐不恐惧战兢？那孙牧师，我们真的应该恐惧战兢吗？是。是不是啊？真的，你讲道讲了半天，神也给你恩赐行神迹奇事，结果主说我不认识你，你们离开我去吧，你们这些做恶的人。什么叫做我不认识你啊，弟兄姊妹？主会不认识我们吗？会认识。会认识我们，但是这地方的认识说我和你们有关系，是指着关系说的，听懂我意思了没有？你们做这些跟我主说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你们这些作恶的人。所以弟兄姊妹，这是我们真实恐惧战兢在做的面前。
所以我简单的说啊，我们看罗马书第八章第一节，如今那些在基督耶稣里的人就不被定罪了。那么在基督耶稣里的是不随从肉体，只随从圣灵的。我们一起来讲一遍好不好？在基督里的是不随从肉体，只随从圣灵的，好不好？一二三。In Christ is not the flesh, but of the spirit. 只随从圣灵。所以让我们学习一个功课，随从圣灵，好不好？弟兄姊妹，好。让我们再看下面，罗马书第八章第五节。Romans 8:5。第五节。我们先从我来读好不好，弟兄姊妹你们听了啊，就因为还有一些没有圣经的。第五节，因为随从肉体的人体贴肉体的事，随从圣灵的人体贴圣灵的事。这个我不做解释了，因为时间的关系，主要是第六节。这句话我希望弟兄姊妹好好听啊。第六节说，体贴肉体的就是死。我们一起来讲一遍，体贴肉体就是死，一起讲，一二三。体贴肉体的就是死。什么叫做死？与神隔绝了，与神的关系脱离了。弟兄姊妹听懂我意思了没有？随从肉体的就是死，下面体贴圣灵的乃是生命和平安。他感谢主。没有，继续。对不起啊，真是对不起，这把弟兄真是，对不起姊妹，求主保持最近啊，你赦免啊。弟兄姊妹，你们看见了没有？体贴肉体是死，体贴圣灵才是生命和平安。所以弟兄姊妹，你们好好回去仔细在主的面前，在神的话里面蒙光照。你什么时候没有平安了，好好注意在神的面前去蒙光照去，往往你是在肉体的中间，外面的环境不能见，不能使我们失去平安，弟兄，这是真话。外面的无论大风大浪，人的逼迫，人的苦害，都不能使我们失去平安，只要我们在基督里，唯有我们在肉体里面的时候，我们才会失去平安，失去了生命，生命在我们里面的交换。听懂我意思了没有？感谢主啊，对不起。下面我们在第七节 ，verse seven， 原来体贴肉体的，就是与神为仇，可怕不可怕，弟兄姊妹？当你体贴肉体的时候，你已经站在与神为仇的地面地步了。谁与神为仇啊？体贴肉体的，再讲得清楚一点，除了体贴肉体，还有个仇敌，魔鬼。谢谢你，姊妹。当你体贴肉体站在撒旦的一边，你知道吗？同不同意我这样讲？这圣经上的话，弟兄们不同意你都同意，是吧？可是喊不同意的就那么几个，谢谢你们啊。体贴肉体的，就是与神为仇。下面弟兄姊妹仔细听这句话啊，神的话真的非常非常的奇妙，因为不服神的律法也是不能服。不服和不能服有区别吗？那神的话从来不多余的。怎么样？没有关系。这么翻译改下去了，这对不起。我讲了又讲，讲都忘记了，怎么办？请不原谅你，对不对 ？OK。哎呀，真是亏欠亏欠，第一次来就这样子，真是对不起啊。没关系。我讲的实在又要赶时间，我老是看着总忘记看见姊妹了。真对不起啊。那弟兄姊妹，对不起，这个又讲下去了。不服神的律法和不能服神的律法有什么不同？我好像记得下面有一个姊妹轻轻的讲，不要把讲出来。不服是什么？主观上不愿意，是不是？不服是主观上不要，不愿意。下面还有一个呢，不能，也是不能。什么叫不能服？想服服不了。听懂意思吧？一个是不愿意服，一个是你们有个愿望想服，结果呢还是不能服。那弟兄姊妹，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这样的情况。这个我是常常碰到这样的情况的，两个弟兄姊妹在发生争执，在那里争吵，争论啊，都讲个人都讲自己有理。那弟兄姊妹，这种现象在我们教会有没有？有，有没有？一定有，特别是同工那种，对吧？弟兄姊妹倒不一定有多，或者在外面，我有同工是在教会里面表现的比较多的。那牧师他是出于爱心，哎，你们不要争了，不要争了。结果两个人原来在肉体里面被互相争的，牧师一劝的，后来他肉体也起了。你们到底怎么回事情啊？听懂我意思了没有？有没有这情况？你是爱心劝人家不要吵，
你去爱心劝人家家庭要和睦，就劝到后来你肉贴起来了。那结果你看，本来是两个肉体加上你三个肉体，你说还能怎么？你说还会有好结果吗？绝对没有好结果的呀。所以弟兄姊妹，当一个人在肉体里面，你干脆觉得后面就好好为他祷告算了，还是不要讲话，免得留下祸果。因为你在肉体当中，你不能服神的律法的，你跟他讲神的话他都不听，还会听你的话，这是不可能的了。他神的话都不听，他怕你，你说是不是？如果那个神的儿女说神的话他都敢不听，你圣牧师讲话有什么了不起的？你说是不是？对吧？所以弟兄姊妹，你看我们读神的话，我们就知道我们以后在家庭里面也好，教会里面也好，我们真的应该小心谨慎，我们不能活在肉体的里面啊。我们再看下面，再读下面一句啊，第七节，原来体贴肉体的，哦，对不起，就是医生每次讲过了。下面第八节，而且说肉体的人怎么样啊？不能得神的喜悦。所以弟兄姊妹，肉体是神所恨恶的，是神所不要的，是我们基督徒从生命进入丰盛的生命一个最大的难处，就是肉体。我希望我们今天在座的弟兄姊妹，起初讲所讲的所有的一切你都可以忘记，但是不要忘记神的话。什么叫在基督里？记不记得什么叫做罗马书第八章第一节？什么叫在基督里？我们再说一遍，不随从肉体，只随从圣灵。再讲一遍好不好？不随从肉体，只随从圣灵的，这是在基督里。听懂了没有？听懂了。第二，体贴肉体就是死，就是以神为仇，不讨神的喜欢。我们再来讲好不好？体贴肉体就是死，一二三，体贴肉体就是死，就是以神为仇，就是不能讨神的喜欢。所以我坚决与肉体隔绝。愿不愿意？愿意。求主祝福弟兄姊妹。那我时间到了，十一点三分，还算好啊，没超过太多时间。谢谢大家，对不起啊，谢谢，对不起，班主任啊，这是抱歉，这是抱歉。感谢主，借着徐弟兄的口和我们分享这么美好的信息。Praise the Lord, we thank God that for such a wonderful sharing through our brother Samuel. 接下来是奉献的时间。Now is the time for offering. 甘心乐意的奉献是蒙主喜悦的。So those who give willingly, cheerful givers, 请视线的 please God.神，感谢赞美你，在座蒙福的儿女啊，献上啊所从你所得的，感谢赞美主，感谢我们的神，希望你们啊，神为我们打开心门，让我们每一个在座的都蒙福，都得到生命，都得到丰盛的生命。感谢赞美主，求主悦纳我们的啊奉献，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
我们来唱回应诗。